大人，千万别说我是人。他根本没死，诈死逃逸，按律当斩。你宁肯把自己埋了，我一走，他们娘俩就得饿死。裴令史是人还是妖？荒坟尸体，口吐人言，妖也。晦气，快滚！我这一生最大的罪，是把人写成了妖。汉灵帝熙平2年，我在兰台做令史，官不大，活却阴损。天下哪里出了怪事，朝廷便派我去验。墙里长人，树上生敛，白衣人入宫，草木作冰，凡是这些不干不净、不明不白的东西，都要查清源头，写成卷宗。卷宗分2类，若真是天降妖异，记入妖异部；是，好。若是人装神弄鬼，蛊惑百姓，好，交廷尉。廷尉不信妖，廷尉只杀人。所以我每次动笔前，都要先想清楚，这一笔写下去，死的是妖，还是人？显灵了，皇人显灵了！郎中怎么说？这年头谁还看得起郎中？接吻些，我家那口子上回喝了3日，病真的好了。神仙，救救他！让开，验妖！这水呢？是药。那它呢？人做的。是有人装神弄鬼。官爷，能别拆吗？前墙别动，从后面挖。黄人，是你做的？是。知不知道装神弄鬼是什么罪？知道。那你还敢？他们没钱请郎中。那为什么不直接给他们药？给了，他们不喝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乞丐。乞丐给的水，他们怕有毒。神仙给的，他们就敢喝。我没骗他们喝了能长生，我只骗他们喝了能治好病。大人，怎么写？四壁终生黄人，目出干叶，病者饮之多欲，妖也。滚！你为什么不杀我？因为我今日心软。不是，是你知道我这个妖比朝廷有用。那天以后，我常常想起他这句话：我这个妖比朝廷有用，多荒唐！但那几年，洛阳的官位1年1个价，我岸上的妖案也1年多过1年。树上长人脸了！是老陈头。想起来，闭嘴，那是妖。是。为什么一定是妖？如果不是妖，那就是有人愿望官府。树上的脸是你刻的？是。为什么？我爹交不起粮，在这挨了30鞭，夜里死了。尸首呢？他们偷走了。我第2天就来找，
找了2天，没人肯告诉我，我找不到他，总得给他留个痕迹。裴令士，验清了吗？大人，这不是妖。裴令史可验清了？清了。可看出是人做的？看不出。那便是妖邪作祟。幼校蜀中数生人面，昼夜啼哭，闻者心悸，妖也。妖意已定，与人无关，让闲人都散了。大人，你明知道是我刻的，知道，那为什么不写？写了，你活不成。那我爹呢？大人，你信妖吗？不信。那你为什么总写妖？后来我发现，在这个世道里，人说的话不算数，只有妖说的话，朝廷才会怕。我是上天派来的皇帝，我要让天下人有饭吃。来人啊！宫门一夜未开，白衣人却站到了御寝外。你们说这是人还是妖？裴令史，你专验妖异，你来说这是人还是妖？回中常侍，臣只见树身有异，不见人迹。所以呢？如果是人，宫门没开，他进不来。全部带去耳房，验清楚。大人，这次你若写妖，我也未必能活。你知道，还敢做？皇帝在宫里，皇人长在墙外，他看不见；庶长在官署，他也看不见。那就只好让妖怪走到他床边。你这是谋逆。如果叫，那就算吧。裴令史，到底是妖还是人？回中常侍，此非人力，乃宫怀感愿，精气化形。张让盯着我，我知道他不信。但如果这是人力所为，那就说明有人能在皇宫里来去自如；如果这是妖，至少还能说是天意怪诞，与他无关。权贵们并不真的怕妖，他们只是怕责任落到他们头上。既当宫怀作祟，这些人尽数逐出南宫，永不得入。光和4年，南宫有白衣人，自称天地使者，言天下当太平。须臾不见，惟余怀夜，妖也。大人，你笔下的妖越来越多了。因为你们越来越疯了。不，是因为人快活不下去了。苍天已死，黄天当立。冀州急报，田间生怪草，状如披甲病逝，百姓围观，已有数村骚动。下官以为此非骚乱，乃天象示警。天象示惊，那是说陛下失德，地方失察，
还是朝廷失职？既然都不是，那就是妖人作祟，是张角的妖法。虎贲似黄人，又笑蜀人面目，南宫白衣人。裴令史，你这笔以前写得很好，一个妖字人就活了，朝廷的脸也保住了。可如今天下要反了，冀州、徐州、南阳，到处是人头。你若验出是人，那就是官逼民反，是朝廷失纲，是陛下失德。要死的人就不止张角一个。你若验出是妖，那就是妖道作祟，百姓无知被蛊惑，朝廷师出有名，罪只及首恶。你专验妖异，应该知道怎么写能救更多人。我领命出京，出了洛阳，才知道洛阳已经不算人间最坏的地方。一路向北，村子越来越空，井边没有打水声，灶堂没有烟，田里没有牛。有些屋门开着，但是人已经……你在做什么？看他还能不能醒。醒不了了。哦，那我等大贤良师来。那一刻，我忽然觉得这场乱不是张角造出来的，他只是比朝廷更早听见了地底下的声音。我到巨鹿时，天色已晚。出了洛阳，路边的人都在等死。这里的人却在熬药、补鞋、分粮，不像是军营，倒像是另一座人间。你是朝廷验妖的人？是。那就进来看看。我终于见到了这个所谓的妖道，他没有仙风道骨，也没有凶神恶煞，倒像是个常年睡不好的老医者。裴令史，我们等你很久了。你认得我？若没有你的笔，许多人早死了。你就是靠这个骗人？这是符水，治不了大病，但能让发热的孩子舒服一点，能让快饿死的人喝下一口热汤，能让一个已经躺着等死的人觉得老天爷还愿意向着他们。你说，这算骗吗？你让他们相信一个不存在的东西真的会来。那存在的给过他们什么呢？裴令史，你在洛阳写妖写了这么多年，你应该比谁都清楚，黄人救不了所有病人，怪术救不回被打死的老臣，白衣人也当不了皇帝，可他们有用，因为他们让人相信，这世上还有东西站在他们这边。现在光靠黄人不够了，靠术不够了，靠梦里的白衣人也不够了，他们需要一个天。所以你给了他们一个皇天，你明知道天上没有皇天。苍天也没有来过，可皇帝不也做了这么多年吗？
裴大人，你果然来了。你跟了张角？不是跟，是这里用得着我。姑娘，来搭把手。来了。裴令史，替我写一条妖异，就写甲子年，天下草木皆成人状，黄金蔽日，万民奉太平道。大贤良师张角承皇天之命起兵。你想借我的笔替你造反证明？我是想让朝廷知道，这一次不只是墙里长了一个黄人，是天下都长满了黄人。你给了他们希望，然后呢？等他们败了，朝廷会杀更多人。裴令史，你有没有见过一个快饿死的人？见过。那你应该知道，他不是从断气那一刻才开始死的，他从第一次发现没人会救他的时候，就已经死了一半。我给不了他们长命，我只能把他们死前那口气还给他们。大贤良师，时辰到了。我知道你们怕官兵，怕连坐，怕死，怕死了以后家里人连尸都不敢收。我也怕，我怕今天之后你们很多人再也回不了家。我怕我说的太平，你们到死也看不见。我怕后世史书写我们只写妖贼二字，我怕你们的名字一个都留不下来。可是我更怕，再过10年、20年、50年，你们的儿子还是跪在墙根下求一滴泥水，你们的娘被打死前还要谢皇恩浩荡，你们活着像草，死了像土，连喊一句疼都要被说成妖言。这碗水治不了病，它救不了人，挡不住刀，也请不来神仙。它只有一个用处，让你们记住，你们不是天生该跪，你们不是天生该饿，你们不是天生该被打死之后还要谢官爷留了全尸。今日之后，若有人问皇天在哪里，告诉他，皇天不在云上，皇天在每一个不肯再跪的人头上。苍天已死，苍天已死，皇天当立，皇天当立，岁在甲子，岁在甲子，天下大吉，天下大吉。那一刻，我忽然不敢看他们，因为我知道，他们中的很多人明天就会死。可更可怕的是，他们也知道，他们知道自己会死，他们只是终于决定，不再悄无声息地死。黄巾军开仓的那天，
我也在。他们攻破了官仓，仓门倒下时，里面的粮堆像小山一样高，许多百姓站在门口不敢进去。他们饿了太久，久到看到粮食都先害怕。一个老妇人跪在仓门前，害怕得发抖。这是官粮。现在不是了。老妇人抱住粮，突然嚎啕大哭，那哭声比战鼓还响。我站在一旁，忽然想起虎碑寺后墙下那些等水的人，原来他们等的不是神仙，是有人把本来就该属于他们的东西递回他们手里。但朝廷的刀来得也快，他们刚过了几天有粮的日子，大火就烧了过来。火先烧到草阁，再烧到旗，再烧到人。我在火里看见张娇，她已经病得站不稳了，身边的人劝她走。站住！我走了，他们看谁？跟我走，你们赢不了的。这不是赢不赢的事儿。你看，墙拆了，树砍了，人也杀了，但是有些东西还是飞起来了。等我回过神来，一切都结束了。后来有人说张角病死在军中，有人说他被火烧死了，也有人说他根本没有死，化成黄烟走了。朝廷说他是妖道，我本想反驳，但我想了想，张角确实是个妖道，可他最大的妖术不是符水治病，也不是呼风唤雨，而是他让一群已经认了命的人突然不认命了。后来我又写了很多年的妖，往后的30余年，冰火接天，董卓的火把洛阳烧去大半，兰台的简卷散了满街，天子迁了又迁，到最后400年的汉家天下也走到了头。我还是这么一卷一卷写下去，邻人路过总扒着窗笑，说这老汉疯魔，朝廷都没了，还记哪门子妖？我没答。人间的是非，换一朝就翻一次。今天的义士，明天可能是逆贼；今天的公道，明天可能是妖言。人间的话，换一杆笔就不作数了。反倒是这些怪力乱神，没人当回事，也没人会较真。有时写到深夜，望着满卷神神鬼鬼，自己也觉着好笑。写了一辈子妖，到老才明白，写民不聊生4个字，后人翻过去不过一声轻叹。可写墙里长出人，树上结着脸，草木化成冰，他们兴许会停住脚，纳闷地问一句：好好的世道，怎么竟出怪事儿？我老了，常常对着这些书发呆，也常想，后世的人翻到这些，会当什么看？大理是志怪奇谈吧，或许后人会更愿意相信我们愚昧，这样就不必知道苦难曾经真实到需要借鬼神开口。日子一天一天过去，不知道哪一天起，我总觉得自己时日无多。那天翻着满架旧简，我忽然有些害怕，怕后世读此书的人只看见了怪诞，
没看见苦难，只笑前人愚昧，不懂今人无奈。那日霜气进了窗纸，我扶着案几，把最后一卷竹简摊开，总觉得还是应该再写点什么，留给100年后那个肯停下来问一句怎么进出怪事的人听。写点什么呢？就着昏灯坐了半宿，想了又想，也许这一辈子就剩这2行字。后人独妖，勿问鬼神，问苍生。